顶礼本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恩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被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所自缘即如来真实意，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下面我们先将世亲人士所造的阿毗达摩俱舍论当中中宫分是八品，就是其中现在讲的第二品。下面呢，我看这里是这样的，昨天我们前面已经讲了，就是说那个这个22根吧，就是22根呢，就是各种这个功用，就根据它的这个功用不相同，就是因此呢，就是按理为是22根，就是前面这样讲的。那么今天呢，就是说那个还继续讲，就是它各自的这个不同的功用啊，就是前面已经讲了这个五根呢，就是每一个有四种功用，按照据有师宗的这个说法，然后其他的这个男根、女根，然后呢就是明根和一根，就是也讲了就是它的两种功用。然后无树用根和无种这个就是这个心灯无根和为之一支根，就是当就是这些呢，就昨天就是大概的做了一个介绍，就今天呢也继续讲它的这个发相，也就是所说为什么就是叫这个供，就是这个根，就是根呢就是有不同功用的原因，还继续劝说。原子近于愿意节，其功用故逆为六根，就是它这里呢这一下的话呢，就是主要是以这个优势宗吧，就是这个进步宗，进步宗的这个观点，就是本来世亲论师呢，他在这个俱舍论的颂词呢，是主要是站在优步的观点来这个宣说，这一点呢，就是下面那个最后结尾的时候，也是他所说，我根据这个优步宗二宣所赐俱舍论，就是所以这个后面呢，就是专门有这个宣说。但是在有些地方呢，就是就是他的这个颂词呢，就是也是站在进步的观点来，也有这个宣说的，就是所以这一上的话呢，就是一般是那个优步宗的观点，就是优步宗呢，就是对22根的认识啊，就这个呢已经讲了，这个就是说刚才那个进步的观点吧，就是进步的观点呢，这一下的话呢，就这里面已经讲了这个就是金轮斯呢，他站在那个进步的观点，昨天这个优步的有些这个观点的话呢，有些地方就是当然是这个合理的，但有些地方呢就是不一定就是是这个同意的，因此呢就是他站在进步的观点来这里这个先说了自私就是先说了这个讲什么颂词。原自己与愿意解，其功用故就逆为六根，就是因为前面呢就是按照优步宗的观点，这个就是五根以四种原因来就是已经安立了，然后这个现在这个世亲论师以这个进步的观点来宣说的话呢，就比如说我们这个眼耳鼻舌身，就是眼耳鼻舌这个身，就是前面的这个有是无根的话呢，愿自己的境，就是愿自己的这个对境，眼睛的对境呢就是这个色法，耳根的对境呢就是这个声音，就是以这种方式来就是安立为这个根的。然后愿一切呢，就是指的是这个一识一根，一根的话呢，就是他这个愿一切法，就是未来过去现在的法也可以愿。然后那个就是所有的这个也就是说这个除了自己的这个对境以外的，比如说这个烟根呢、二根呢，就是其他的这个根这个对境也可以用一识愿。有了这个功用的缘故呢，就是安立为这个六根。就是身体具有男女根就是身体呢就是具足这个男和女，就是具足男女根，以此逆为就是男女性就是以此安逆为这个男性和这个女性吧，就是因为身体呢就是具足这个男根和女根，然后这个原因以此逆为这个男女性，就是那么这个意思呢，就是因为这个这个优势宗的进步宗的观点的话呢，就是人们这个身体呢就是具足这个男根和女根，以这个理由呢就是安立为这个男性和女性，就是可以这个辨别，就是这是这个男根和女根的安立的原因。然后这个同类存在就是同类存在居然我以及清净共用国，就是
我们这个众生呢，就是通的，就是同一个那边就是存在呢，就是以这个明根，就是明根，还有呢这个清净和不清净的这个共用存在的缘故呢，承袭明根与树用，以及心等为无根，就是就刚才这个就这个呢，就是以下面就是跟自己这个念在一起吧，因为通内存在的原因呢，就是安立为这个明根，然后这个居住人物的这个原因呢，就是树用这个无根，就是安立为树用无根，居住这个清净的功用的原因呢，就是这个心当这个无根，就是这样安立的。与火与上涅槃等七道功用至愿果，你为位置当之根，以之根与聚之根，就是那么这个后面的这个三根吧，就是三种无漏根呢，就是为了由于这个获得这个越来越这个上的这个涅槃等功德吧，就是像这个无欲涅槃呢，就是涅槃呢，还有这个无懈道啊、有懈道，也就是说这个修道见到与这个无懈道等这些这个功德的缘故，就是其这些功用的缘故呢，就安立为这个为之当之根和这个一之根和聚之根。他这里这个为之当之根呢，应该这个大家明白，就是我们那个就是这个见到，就是当这个见到的时候呢，以前从来没有知道的，就是重新呢，就是已经知道了，就是那么当你这个得到见到的时候的这个根呢，就是称之为叫做这个为之当之根，就是当这个见到以前从来没有这个知道初时间的这些法吧，现在呢已经马上这个初时间的法呢，就是已经相受了，就是所以这个叫做呢，就是这个为之当之根，就是见到的这个根呢，就称之为为之当之根。然后一之根的话呢，就是所谓的这个修道的这个相续当中的这种根，也就是说这个修道的话呢，就是见到的时候已经知道了，已经知道的这种境界呢，还继续串习，继续闻果，就是所以它这个继续呢，就是存在，就是那么这个原因呢，就是称之为这个一之根，就是一之根。然后这个聚之根的话呢，就是获得了这个无欲阿罗汉或者是这个阿罗汉无懈道的时候。无懈道的时候呢，就是他的这个具足的根呢，就是永远也是不会这个退转的。按照小乘自宗的话呢，他具有的这种根呢，就是完全是这个就是恒常的，就是在这个不会退转的，就是所以这个无懈道相续当中的这个根呢，就是称之为这个具足根啊，就是具足根啊。这样的原因呢，他这里这个涅槃当这个上上的这些功德呢，就是获得的功用，就是具足获得供养的原因呢，在这里安立为这个不同的这个三种根啊，就是三种根。是这样的，就是所以呢，就是下面呢，我们这个简单的字面上做解释。金部总说，你们宗派所说言等五根，具有庄严身体、保护身体以及明眼不公的因的作用是不合理的。我昨天也讲了，金部总呢，一般这个就是他们这个所承认的四种这个理由当中呢，就是只有一种理由呢，就是他这个认可的，除了其他。这以外的就是庄严身体啊、保护身体啊，然后这个明眼不公的因，就是这三种这个功用他是不承认的，就这是我们这个昨天也是按照这个金部宗的这个矫正理证的方法来这个破斥，就已经这个宣说了，就是他们自宗是什么呢，就是金部宗实际上无根只有具足远格子对境产生相应式的作用，就是这是他们自己承认的，就是无根呢，就是它具有这样的这个作用，就这一点就事实上是承认的。然后一根具有愿一切所知产生相应一时的作用，就是那么一根有什么样的这个作用呢，一根有愿这个一切这个所知一切这个万法的这个产生相应的作用吧，就是不管是这个什么样的这个万法都是可以这个愿的，在这个心的对境呢，就是一切万法都是这个可以说是称为这个心的对境，因此才安立为这个六根，就是这个安立六根的原因呢，就是这样的。然后这个男根与女根呢，也并不是能起到区分众生的类别以及差别的这个作用啊。他这里这个说呢，就是昨天这个又是宗所说的那样，就是这个男根和女根呢，就是并不是众生的这个众的方向来这个分的，就是众的方面的话呢，就是男根女根也没有这个起到什么这个作用。然后这个众生的类别的话呢，就是也并不是这个用这个男根和女根呢这个分的啊，就是众生之间的这个类别的话呢，就是也并不是一次这个，因为他的这个根呢，就是不一定，就是还有很多的这种这个男性女性呢，就是有不同的这个特点，就是以这个来辨别的话呢，也非常这个困难。就像色界的菩提迦勒一样，对于由于对男性女性的本体起到这个根本性作用的缘故，而安立为这个二根，就是他这个所谓的这个男根女根呢，就实际上是这个男性和女性就是起到他的这个根本的作用，就是
因此呢，就是安利为这个这个男性和女性，就是男根或者是女根。否则的话呢，就像这个色界的菩提伽罗一样，就是如果以根来分的话呢，那么色界的菩提伽罗呢，就是没有这个男女根，就是那这样的话呢，就是色界的这个天人和天女呢，就是非天人和非天女的这个过失。因此呢，就是以这种来这个分这个男性女性的话呢，就是这也是是不顶的，就是这种这个说法呢，就是是不合理的，就是这是这个原因。若问男性女性的本体是什么呢，就是男根与女根是这个身体的一部分，就是这是由是宗呢，就是金部宗呢，就是他是这样承认的，就是因为这个男根和女根的话呢，就实际上是这个身体的一部分，而并不存在于事法，就是金部宗一生都是这样承认的。所谓的这个男根女根的话呢，实际上是如果你这个不同的这个角度来分的话呢，也可以这个单独这个安立为这个男根女根，就是他对这个男性和女性呢，就是在本性当中，就是也就是说是男性和女性呢，他有不同的一种这个作用而安立的。实际上的话呢，就是他是这个身体的一部分，因此呢可以安立为在这个生根当中，就是他以这个处决啊，就是当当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呢，应该就是安立在这个生这个这个身体的这个生根当中，就是并不是存在于事法，像有时总所说的那样的，就是真正的这个事法，就是有性有色的，就是这样的这种这个事法呢，就是完全就是不能承认的。因为他们是执着自己之所处的所有色根，就是男根或者是女根的话呢，实际上是这个生根的这个法相呢，就是全部已经具足，甚至呢就是他生根的话呢，就是他这个执着这个所处，就是执着所处。那么这个男根女根的话呢，也是同样就是具足这种这个法相，因此呢他这里就是没有必要就是单独这样这个案例。金部自宗寺的观点是这样的，就是他们前面呢就是把这个他们的有些不同的这个观点呢，就是已经做了分析和驳斥。下面呢说金部自宗的观点是这样的，他们只不过是作为执着所处至神识的素以二仪，就是刚才这个男根女根也是他们就是这样认为的。明根也是不具有同路借神的作用，原因是什么呢？一根自己就能祈祷同理借神合适的作用，就是明根呢，就是实际上是并不是是真正这个借神的这个作用。其借神的作用呢，主要在于一根，就是说是一识，一识呢就是它起到这个借神的作用啊，就是借神子。由于一次能起同理存在，然无一切清净的根本作用，才这个安立命根树用根和还有这个心党心党这个无根称序为根。就是那么这个明根，就是它自己到底有没有什么这个它特殊的这种作用呢，就是有的，就是这个作用呢，就是主要是这个明根呢，就是它真的这个昨天前面呢，就是明根它有这个两种原因，就是两种功用，就是它一个是这个同类这个存在，一个呢就是这个对后世这个戒慎，就是有两种这个同类的这种这个作用。然后它真理的话呢就是这个他就不承认，就是不承认什么呢，就是戒慎呢就是用用意识来这个起作用的。然后他这里的这个明根呢，就是实际上是他有只有这个同类存在的作用，还有这个染污和清净的根本作用呢，树用根和还有这个心党这个无根称序为根，就是这个以不同的这三种作用的缘故，就因为起这个染污的作用呢，就是也可以说这个树用无根。然后这个起清净的这个作用，清净呢他这里面一般的这个解脱和涅槃，就是这方面的意思。然后的话呢，就是他真理的这个轮回，就是轮回的这个意思。因此呢，就是从轮回方面呢讲的话呢，就是他起到这个作用。由于对获得越来越上的涅槃等起到这个根本性作用，而安立为位置当之根、一之根和具之根，就是这个我前面已经讲了，就是因为这个在清净涅槃方面的话呢，就是起到不同的这个三种作用，就是因为这个起到不同的三种作用的缘故呢，就是他真理这个位置当之根和一之根和具之根，其中对获得一直更起到作用的根就是起到根本性作用的安立为位置当之根，然后对获得上面居这根起到根本性作用安立为这个一直根就这是那个修道当中，就是修道当中的这个根。这个这三个根呢，就是下面还要再这个继续就是先说，就是他们每一个根的这个它的这个本体和法相呢，就是下面有这个详细宣说，我们在这里呢不这个宣说也可以。因对获得无余涅槃起到根本性作用而安立为具足根，等之所包括的意思是有对短处
间短、短处袖短和解脱烦恼起到根本性作用，也可以按你为位置当之根和一之根和聚之根，就是因为他们呢，就是这个短处间道和袖道和无邪道的这个所有的这些这个烦恼吧，就是所以呢，就是起到根本性的作用的缘故呢，按你为这个三种，就是三种根吧，就是这三种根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无鲁的这个根，就是无鲁的三种根。这一上呢，就是将那个这个根的这个作用吧，就是这个它的这个功用方面呢，就是这样案例的。下面呢，就是它的丁俗啊，就是它的丁俗。它的丁俗呢，意思就是说，这个为什么是这个只有二十二根呢？那么这个起到根本性的作用的话呢，现在我们这个万事万物当中还有很多法呢，就是起到这个根本性的作用。那么这些法为什么是不安立为这个根当中？就是为什么偏要就只有这二十二个法呢，就安立为是这个根？就是这是什么原因呢？这个原因呢，就是有两方面的，就是一个原因呢，就是这里的这个数目的话呢，并不是是破他边的这个数目，破他边的数目是什么呢？就是有些呢，只有这个数目是规定的，就是再不能多，再不能少，就是也有这样的这个数目。但是这个二十二根的数目的话呢，就是并不是这种这个数目，它是有这个特殊必要性的一种这个数目。特殊必要性的数目的话呢，佛陀呢就是以根据他的智慧呢，观察众生的根基。那么这个虽然就很多法都可以命名为是根，但是它其中呢最关键、最重要的有个别的法呢，就是安立为这个根。以前呢就是有一个婆罗门叫做是上信娘吧，就是上信娘吧，就是自信平等，就是他名字可能叫做自信平等吧。那位这个婆罗门呢，就是宣说了二十二根，就是所以从此以后呢，就是释迦牟尼佛的这个教言就是为主，然后安立为这个二十二根。实际上呢，就是二十二根就是少也可以，二十二根多也可以，就是所以这种这个数目的话呢，就是具有特殊这个谜语的一种，具有特殊意义吧，特殊必要的这个安立的根，就是应该这样说。那么这里面呢，就是说这个行之所以必差别，牛村一级增烦恼，自量情景尽彼所，如实助根也复然，就是他这里这个为什么是这样这个案例呢？实际上呢，就是还有很多的，比如说我们这个无名脑壳啊，或者是身体啊这个房子啊等等，就是每一个法呢，就是其实它也是起到不同的这个作用吧。比如说我的壳呢，就是它能这个说话的这个作用，我的这个其他的一些这个身体的话呢，就是它也就是它的这个作用吧，就是我的脚呢，就是它能这个步行的这个作用，然后车轮的话呢，就是它有这个旋转的作用等等。实际上的玩法的每一个法呢，就是它有不共的这个作用。为什么是偏要就是在十二个安立为这个根，就是其他的不安立为根的原因是什么呢？它整体就是讲这个，这是一方面呢，讲是它是这个重要性，这个一方面呢，就是它有一种这个特殊的这个原因，就是这样安立的。那么有什么这个特殊的原因和特殊的重要性呢？行之所以必差别，就是它那个一方面呢，就是这个我们前面这个所讲的有些这个根的话呢，就是它就变成了这个众生的所以，性的所以。我们这个众生呢，就是依靠这个性，就是扭转在轮回当中，就是所以这个扭转在轮回当中的过程这个时候呢，就是依靠这个无根和这个一根，就是因此为这个安立为这个根。然后呢，就是还有这个男根和女根的话呢，就是它必之差别，就是它呢，就是以这个众生之间的这种，也就是说这个众生男女之间的这种差别呢，就是分的话呢，就是也应该是这样安立的，就是这是优步宗的准。现在呢，就是也回到了这个优步宗他自己的这个观点，就是刚才呢，就是出现了一个进步的观点吧，就是这个呢。有时候我们这个刻板上呢，就是应该这个理解。如果没有这个像藏传佛教的这种刻板的话呢，我觉得是现在很多的这个汉传的有些那个俱舍论的讲义都是有，但是这个汉传的这种讲法呢，就是相当于是印度的以前那个这个论师们的这个讲法。没有这个清楚的刻板的话呢，就是恐怕我们这个初学者的话呢，就是理解起来的是非常这个很费劲的，就是因为呢，就是有时候是他就出现这个进步宗的观点，有时候出现这个优步宗的观点，在这个时候呢，就是可能分不清楚，也有这种差别。那么他这里为什么是这里安立二十二个根呢？就是第一个原因呢，就是心之所以的原因，就是还有呢，就是这个必之差别，就是有时总他自己认为呢，就是男根女根这个其这个众生之间的这个差别，就是辨别。还有这个牛村以及这个正烦恼，就是然后那个牛村
Newton 的话呢，就是明根的这个明根呢，就是这个宗师呢，就是 Newton 在这个世间。然后增烦恼的话呢，就是这个疏用无根吧，就是依靠疏用无根呢，就是增长烦恼，就是是这个原因。然后资粮就是资粮的话呢，就是它这里面就是应该这个心党无根，就是就是我们就是昨天讲的这个心党涅槃无根，就是这个呢，就是由这个积累资粮的一种这个就是原因。然后那个清净，就是清净的话呢，实际上是就是后面的这个位置当之根和就是这三个根的这个就是差别和一些特殊必要。因此呢，就是仅仅是依靠这几个素呢，就是这个所有的这个根呢安立为是22根，就是这个呢就是有特殊的一种这个必要，就是并不是所有的法呢都可以安立为这个根，它这里呢就是有不共的一种这个特殊的这个必要，就是因此呢它这里安立的这个原因呢就是是有的。下面有人这样讲的，有人说这么以来无名属诸师处也都称了这个称了这个根吧，就是因为你刚才前面已经讲了，就是凡是这个起到不共作用的，就是以根本性的这些作用呢都可以安立为这个根。那既然这样的话呢，就是那么这个无名呢，就是它可以产生这个后面的这个行安立为这个命根。此等九根是烦恼树呢，就是它就可以这个去什么东西，就是接触什么东西也可以。然后这个我们的这个双脚的话呢，就是诸路啊，还有这个四处呢，就是排泄着当当，就是有很多这个根本性的作用，就是因为他们分别起到这个行眼所去所诸以及这个排泄的根本作用。根并不致使做做印而案例的。下面呢就是这个实心人士呢就是对这个问题呢就是继续澄清，就是回答这样说的，观待素数特殊必要这个必要呢就是烦恼和这个清净至极，还有这个根本和过而确定于22根，就是他这里这个有特殊的这个必要，就是案例为这个这样的这个22根。也就是说这个下面呢就是分析吧，就是观待众生实体的寂而成立为心舍所以的流燕当六根，就是刚才讲的，就是众生呢就是依靠这个心舍而安立的，所以呢就是前面的这六根的话呢安立的原因也是这个的。然而观待这个辨别众生的这个类别吧，就是安立为这个男根和女根。观待众生的这个牛村呢安立为这个命根。此等九根是烦恼的这个烦恼性的寂，就是无疏用呢就是烦恼的本性，就是这个呢有些是这个烦恼的这个根本，但是其他呢就是并没有这个起到那么大的这个作用。比如说我们这个就是人们的这个口的话呢，就是也是那个有时候呢就是它情景的这个作用，有时候呢就是也并不是这个真正这个起到这个烦恼的这个根本性和烦恼的这个本寂性的这个作用，就是因此呢就是它其他的法呢不能安立为这个根。那么这个呢就是可以安立为根的最主要的原因呢就是这样的。心等无根能积聚资粮，因而是清净之极啊，就是心等无根呢就是它是这个依靠这个心性和智慧呢就是积累资粮，因此呢就是它是这个清净解脱的这个根本，就是它这里清净呢就是经常这个用这个解脱，就是这方面来解释比较好懂。为之当之根等三根是清净之本体，总而言之根据烦恼清净至极以及这个自本体的数量，根也已经宣说了22种，就是22种这个宣说的原因是这样的。下面呢就是这个就是或者就是下面呢就是对这个根的这个定数呢，就是也是这个金部宗的观点来这个宣说的。因此就是蛮增伦寺和一些这个价值上是吧，就是他们都这个认为是他这里的这个或者的话呢，就是这个或者呢就是代表这个金部的这个观点来这个也这个宣说的。因此实金伦寺的话呢，就是大多数的这个宋词我刚才也讲了，就是全部是站在这个优部宗的观点来这个宣说。然而有时候呢就是在个别的问题上呢，就是他也是这个在松子当中也是这个处处有一些这个进步中的观点，但是大多数呢就是在这个他的知识里面，知识呢就是主要是这个以进步的观点来分析这个优步的观点啊，这个方向呢就是大家应该知道。那么下面的这个松子的话呢，实际上是实心论师呢就是站在这个进步的观点，然后呢就是有所这个12根的定数，就是12根的这个决定的数目的话呢，决定当然是有2种，刚才所讲的一样，具有特殊必要下的这个一些定数，就是然后呢就是就是在不能多不能少的一些决定型的这个定数有2种，它这里呢就是以特殊必要性的这个定数。
它下面呢就是将这个回活活在这个活漂轮回之所以，就生存树用啊四色根啊，就是生存树用四色根，如是灭尽诸轮回，诸根即是于八种。按照金部宗的这个观点的话呢，就是他是为什么这样这个案例呢？他说这个漂泊轮回的这个所以，就是起到这个漂泊轮回所有的这个作用，因此呢，就是案例为前面的这个从这个岩石就从岩根到这个一根之间的六根。就是这个呢，就是这个漂泊轮回的这个因，就是所以就是这样安立的。他那个男根和女根呢，就是终身呢，就是依靠他，就是啊这个气这个就是参生吐生啊，就所以呢就是这个安立的。然后这个寸就是寸牛呢，就是寸牛是指的是明根，就是就他同类当中呢，就是继续这个寸牛。属用的话呢，就是属用五根，也就是说是这四根，这十四根，这四根的话呢，实际上是这个不清净的根，就是轮回的根源，就是因此安立为这个。按照那个是金轮寺的，也就是说进步的观点吧，进步的观点的话呢，就是这些都是用这个清净和不清净两个方面的这个讲的，让不清净的有这个44种根，就是清净的呢就是有8种根，就是也可以这样。其实真正这个观察的话呢，跟前面的这个意思可能基本上没有很大的这个差别，就是如是灭尽，就是这个是轮回方面，就是轮回方面的。然后这个如是灭尽诸轮回诸根即是，那么这个灭尽轮回的根呢，就是总共有8个，就是刚才那个22根当中，就是这去了这个14根以外的这个8根，就是心等五根和为之当之根，就是这8种根呢，就是实际上是也是这个同样，这个灭尽轮回的所以，轮回的这个生和轮回的这个树用，还有呢就是轮回的存有当当，就是有起到这么样的作用的缘故呢，就是安立为这个这个清净的根。下面讲义当中是这样的，或者按照金箔的这个观点，观待漂泊轮回与灭尽轮回而安立为12根，就是一个是这个漂泊轮回方面呢，就安立为14根，然后这个漂泊灭尽轮回方面呢，安立为这个8根，就是这样呢，全部都是这个。观待这个轮回而安立为22根，就是观待这个轮回和还有那个什么那个涅槃吧，就是涅槃也可以说或者是这个解脱。扭转轮回的所以是6根呢，因为它是众生实体之本极，就实体之极，并且依靠这个依靠中阴六处二界层，就是中阴六处二界层，就是依靠这个中阴六处呢，就是一次次这个在六趣当中吧，就是入到这个轮回当中呢，就是依靠这样的我们的这个6根吧，就是依靠这个6根呢，就是在这个中阴当中这个继续呢，就是这个吐生，就是先这个依靠这个六根造恶业，就是造业，就是最后呢就是这样这个吐生，这是那个从这个6根方面的这个讲的。然观的吐生轮回而现说呢男根和女根，原因是男女借着会这个真实产生这个意识啊，就是真实产生意识而且呢就是眼根当也次第产生，这个原因呢一般来说是将这个胎生，就是对这个众生有些胎生的话呢，就是当然这个男根女根呢就是主要这个起这个产生的这个作用，但有些呢比如说像那个就是化身啊，就是这些呢就是不一定一块男根女根，但是呢它这里呢就是主要而言的，就是因此我们这个从胎生的角度而言呢，就是我们这个分析轮长的时候呢，就是不一定要就是全部都这个分析的所有的这个过失都没有的，就是这样呢就是一般在文章当中也是没有这个必要的，就是所以他这里呢以这个主要是这个胎生方面来讲的话呢，就是男根女根也是在众生这个产生的这种作用。彼当众生在存有与轮回之因是明根，就是存有在轮回当中的主要的因呢，就是所谓的这个明根，因一切众生分别干数各自离海至而安立为这个树用，就是安立为这个无树用根吧，就是无树用根。这就是这个从轮回方面而言的宣说了这个14根就是刚才从轮回方面呢言的话呢，就是一个是轮回的这个所以，轮回的这个也就是说这个轮回的所以啊，就是轮回当中吐生啊，在轮回当中存有，最后呢就是轮回的这个树用，就是从四个角度来就是已经安立为14根。然后后面的这几个根呢，就是刚才也讲了就是漂泊轮回有所以吐生存有与树用4种就是同样的灭尽轮回也有这个所有和参生存有与树用4种就是有这个树用4种。那么怎么只有这4种呢？所有的根种除了上所14种以外，其余的心等8根即是灭尽轮回的根，其中心等5根是这个所以，就是心等5根呢就是这个涅槃，也就是说是这个灭尽轮回的这个所以，就是心等5根。
依靠必等能先前圣道之果，就是依靠这个新的无根呢，就是可以能先前这个生者的这种果位，因此呢就是他可以安立为这个生者的这种这个果位，就是生者的什么受益，就是这是一个原因。然后参僧清净之法是为之当之根，为什么呢？因其是最初参僧无漏法的缘故，就是刚才这个什么这个为之当之根吧，就是为之当之根的话呢，就像是这个在轮回，就是你专身于这个轮回一样，就是首先呢就是专身于这个圣者的过位，就是原来是不清净的，现在呢已经这个清净了，就是所以在这个中间呢相当于是有一种脱身那样的这个作用啊，就是因此呢就是以前只是没有参僧的无漏法呢，现在依靠这个为之当之根而这个参僧的，就是因此呢就是这个呢就是起这个作用。安住于清净之法是一之根，就是这是这个修道当中的安住于清净，是因为修道呢就是是这个连续存在的，就是它这个存有的话呢，一般那个这个见到呢就是是一刹那，就是一刹那的时候呢，就是你是留地的现象呢，就是完全就是了悟，就是这是一刹那上安立的，就是然后那个修道的话呢，就是不管是大乘小乘，就是都有这个一段时间，就是都有这个比较长的一段时间，因此他呢就是是一种这个寸牛，就是就相当于是刚才这个明根一样的，就是轮回当中的明根呢，就是依靠这个明根，就是在轮回当中活很长时间，就是那么这个依靠这个这个一直根的话呢，就是已经这个得了这个生者过位以后呢，在这个生者的这个地位上呢，就是还是有很长时间，就是因此呢就是这个叫做这个其存有的作用啊，就是也就是说继续存在。熟用清净之法是聚之根，就是熟用清净说法呢实际上是这个聚之根，就是这是无邪地的根，无邪地的根，因为它能辨别干数解脱之这个细了，就是真正最后的这个解脱的细了，也就是说是无余涅槃的真正的这个解脱呢，就是只有这个位置就什么这个聚之根才能这个相述的。那么这个呢就是相当于是刚才那个最后的这个熟用根一样的，就是熟用根的话呢，就是它就可以这个相用吧，就是它这个起相用的作用。扭转轮回还有这个灭尽轮回方面呢，应该是由这个所依和参僧和还有这个存这个牛村和然后这个树用，就是这是这个不清净的根方面呢也可以安立，然后清净的根方面呢就是可以这样安立。这样一来的话呢，那么二十二根这个这样安立呢就是很有这个必要的，就是也不用多了，也不用这个少了，就是佛陀呢以这个大慈大悲的就真正的这个智慧呢，就了知这个众生的这个千差万别的这种根基，这样的话呢所有的这个根基的话呢，你可以就是安立在这个22根当中，就是他这里的这个根呢，就是我们这个就是前面已经讲了，就是所谓这个下面还有这个根的有些这个含义呢，就是再可以这个介绍。因此呢他这里就是为之当之根和一之根，那么这些希望这个名词的话呢，就是也大家应该这个动到，不然今后呢如果这个为之当之根的时候呢，就是这个什么叫做为之当之根，什么叫做一之根，如果没有动到的话呢，那么这个下面呢就是可能也有这个遇到很多方面的困难。好，今天呢就是讲到这里。Om Mara Basanati